好，不过其实呢，这很多都是牵涉到国权的问题。不过我们的国旗歌，过去你一听到一定会觉得警察用来抽考大陆偷渡客的考题嘛。但现在连我们自己很多台湾人都快忘记国旗歌到底怎么唱了，唱得哩哩啦啦，你唱得出来吗？吾党所宗，然后以建民国，以立大统。这是国歌。是哦。国旗歌跟国歌傻傻分不清楚，女学生好尴尬。但搞错歌的不止他们，还有人连歌唱错了都不知道。会啦，国旗歌、国歌都不会唱。哦，所以国歌。三民主义啊，那个、啊。那是国歌。对啊，国旗歌。国旗歌唱成国歌还算小出彩，但连国旗歌都没听过的更是大有人在。国旗歌是我唱，还是国少有？国旗歌，国旗歌是你没听过。国旗歌没听过。哦，山川壮丽，五彩丰隆。然后今天白日满地红。哇！那你唱的对吗？哎。有几乎都对，只有后面都62个错误而已。过去警察拿来抽考大陆偷渡客的国旗歌，大家都快忘光光，不是漏词就是搞错歌了。但其实国旗歌是这样唱的啦。国旗歌的歌词旋律你想起来了吗？赶快换掉哩哩啦啦的版本，现在恶补还来得及。中央广播网佩如高雄报道。